我是一个国文老师，当然我最喜欢的是足球。高中的时阵高中的时阵，一群同学都爱踢足球。可是没有足球老师，没有足球教练我们一群人每天踢足球踢到书可能都没有然后我们有一次，我们想要参加全县的足球比赛我们就家己去租，家己去借球衣，家己去买去，然后要出去比赛，袂使请公假，我们只好请事假，请病假。那第一场打完了，第二场打完了，我们打到冠亚军的时候，突然学校那边传过来冠亚军要让你们请公假去踢。那一天学校还好几个老师跟我们去参加冠军赛。虽然我们得了第2名，可是我们的每个人的印象非常深刻。读大学以后。我几乎每天都在足球场上踢球，每天下午大概5点多会踢到7点多，然后都是跟高雄那2队的那一些老球员来踢球，常常踢到7点多就是不吃饭，自己掏腰包。我到了大学，我才知道原来足球是全世界最热门的运动。我在高中还不知道因为那时候资讯很封闭。到大学我才知道，原来足球是全世界最好玩的游戏，因为最多人玩。到大学出来教学出来教书以后，因为找不到人踢球所以我只好教学生一个人就利用学生上体育课的时候去找他们单挑，一个人让他们全班30个人在一个大操场上踢球然后学生1传10，10传100，都知道有一个老师很爱踢足球，而且如果可以踢赢他，有饮料喝那后来爱踢的人越来越多学校的校长看到全校很多人都在踢足球，就跟我说：“肖老师，你要不要组一个足球队？刚好有这个中学的这个足球比赛。”那足球队就是这样诞生是一个林宪清校长。他说：“希望可以组足球队那足球队就这样诞生了。那组了足球队以后，我们常常带学生南来北往有一次我们去到宜兰去比赛那因为第一次带学生去比赛我不知道一些相关的规定所以它上面规定要带身份证，还有带学生证。我们那时候很单纯，以为学生没有身份证，那应该就是带学生证就可以。结果因为这样子，一趟入到宜兰去，结果第一场比赛就遇到花莲的美人国中，然后他们要求我们一定要检查我们的身份，结果我们就这样铩羽而归连比赛都没比赛，就这样一条路漫漫长长的去的时候很兴奋，回来的时候很沮丧。这是我们第一次全国比赛，也学到了一些。学校里面因为已经组成这个足球队，所以学校有一些控制的这个闲置教室，我就想办法弄一间足球教室在这个足球教室里面因为我们教足球不是只有在操场上踢球我们还有一些那个足球专业的一些教材要给学生所以我们当时也写了一些，我自己试着写一些诗文然后来教育学生，把它内化成学生的观念内化成学生的观念我会写守门员你要注意什么，我把它写成一首7言的绝句我念一下守门员的这个信条是：一生惊破9重天，全盘指挥莫敢前，双手抬遮乾坤木，火速冲出霹雳烟。这是守门员的信条另外还有前锋，还有后卫，还有这个中场都有这些信条
那里面有一个最特别的，就是有一个优秀足球员的条件这样的信条。我是觉得这个非常好，每个学生应该，每个足球员应该都知道，一个优秀足球员应该要具备哪些条件啊？哪些条件啊？好，第一个是有速度、有耐力、有技巧。第二个很重要的啊，能够鼓励队友，队友踢不好了可以鼓励队友。第三个，不动怒影响比赛啊，很多优秀球员都是因为脾气不好，动了怒，判了黄牌啊，就是因为这样啊，像贝克汉他也是因为动怒，然后判了吃了红牌，然后跑出场，影响整个球队的战绩。第四点是不轻易承认失败，跟人生一样啊，每一个球员，即使我们输了1球、2球、3球，我们还是不要轻易承认失败。好，第5点，这一点很特别的啊，要能够了解比赛的意义。学生比赛，他一定要知道这是练习赛，尽量不要受伤啊，这是全国比赛，要全力以赴啊，手段脚段都要继续比赛啊，要了解比赛的意义。好，最后一点就是要能够短时间了解敌人。我们踢足球就像打仗，你一定要知己知彼，所以一下场以后，你一定要马上了解敌人。好，这个是优秀足球员。那足球我们练久了，当然是要出去比赛啊。可是嘉义县啊，我们嘉义县当时20几年前的比赛其实不多都会零星的那个组委会那个李校长李新武都要去办一些组委杯、议长杯今年办了，明年可能就停了有一年每一年的，有一餐每一餐的所以我们那时候就在构想说，我们怎么样弄一个持续性的比赛持续性的比赛后来我们就想到说，这个要结合地方所以我们就那时候就群策群力我们当时的校长江永龙校长，然后我们有一个主任蔡明忠主任，他是我们这个地方人士他跟庙的那个主持很熟还有李永珍校长还有我们的郑兆天那个校长我们联合就是去说服这个庙的董事长那个时候是严董事长严新安董事长，然后促成这个武王杯那武王杯比赛就是每一年我们的郭建德公他就是赞助我们这个12万，一直到现在已经是第17届那总共已经花了大概2年了另外我们还有一个书局老板他也是郭人他每一年赞助我们4万块就是这一些人群策群力当然还有一批国小的老师、主任、校长他们不辞辛苦当裁判又当教练所以我们整个武王杯从一开始第一届的70几队每一年增加，一直到第8届就是人数最多到148队那148队那一年刚好是世界杯足球赛跟现在一样，刚好到世界杯足球赛那个时候中年级的男童组竟然是那一组就32队就说它像一个小型的世界杯，就是我们嘉义县的世界杯它也是因为世界杯会内赛就是32队那时候就说好特别刚好是世界杯32队那是第8届那是最巅峰那近几年来一直到现在17届，我们大概都维持130队左右当然都是以县为主只有社会组开放给全国大专院校还有社会人士来听办这个武王杯比赛其实第一个是因为没比赛第二个是因为其实我们这样想要让足球的种子传到全县每一个地方，那最好的办法就是办比赛，因为有比赛就容易有球队那有球队有一些学生就会走进足球
就会走进足球啊。所以我们认为哈，虽然现在嘉义的足球哈还不是全国最强的哦，可是我们不相信足球不会开花啊，因为我们在武王杯的时候，我都会做一个统计哦，我会做一个嘉义县的大地图啊，就是嘉义足球是多少的大地图，然后发现我们统计发现全县大概有40个国小，40个国小固定会来参加比赛。那国中大概有6、7所，6、7所国中会来比赛。那个以全县的乡镇来讲，大概除了大林镇以外，每个乡镇几乎都有队伍，几乎都有队伍，等于已经是遍地开花等于已经是遍地。我们人总会有一天会老去所以我们其实是希望说，这么好的一个运动，在全世界这么蓬勃发展的一个运动，没有理由不在台湾开花。没有办法去相信说，一个这么好玩的运动，一个这么有益的运动，它不能在嘉义开花。前几天我们家有一个七里香，整树开花开得很漂亮很漂亮可是没想到大概过不久，那一棵七里香竟然死掉。后来我去问这个专家读嘉义大学的专家，他说七里香其实它如果一直开花，一直开花，一直开花，一直连续开花，其实是花他们自己知道是树他们自己知道，他们的生命已经不久长，所以他要赶快繁衍下一代我们希望我们嘉义的足球不是只有老成凋谢而已，我们还要少年可以开花所以我们希望武王杯或是我们嘉义县另外一个比赛叫做六美杯还有一个打猫杯的比赛都能够一直延续下去只要有杯赛就会有比赛那足球的这个花海可能会一直每一年定期盛开。当然我们不希望足球只是花海，我们希望足球是森林，一片森林，森林才能够真正的永永久久。